为大家介绍三莱斯这款多工位转盘式焊锡机，配以圆盘、自动转盘，提高生产效率的一款自动化机器。本机可以配置机械手自动放料、自动焊接，最后再自动取产品的全程自动化生产。也可不配机械手，人工放置材料，自动焊接，再人工取下产品或自动取产品等多种生产形式的功能。根据客户需要选择不同工位的自动焊锡机，比如最少的2工位、3工位、4工位、5工位、6工位或8工位，甚至更多工位都是可以定做自动转盘机，可以配视觉检测功能。相应的，自动化程度越高，效率更高，节省人工机械成本也会相应更高。